大家好，多用途地锅柴火炉灶，加厚钢板加深炉膛，承重力强，牢固不变形，坚固更耐用，承重3个成年人重量以上。多种用途，适合多种燃料燃烧。超大进柴口进柴更方便，火烧得更旺，移动便捷，户内户外均可。加厚排烟口，高效排烟，持久工作。防烫把手，贴心防烫设计，安全可靠。通气下灰加热速度快，多种规格，挑您所需。欢迎新老顾客前来选购。